里面。好，不得是彼此双面的，彼此利益相分呢，就有称职继承所愿的使命。你有热情名，但是你不是这么悲观，热情是一种的表现，悲观就对内心产生一种的感动。那安尼当中呢，你有安尼你无法度称职的，你无法度做一位真正咱培养最优秀的弟子，咱替师师傅来来继承修完的使命，你就无法这资格。第三，学习无地位，就无当清楚辨别混淆是非。学习是对，但地位无。讲起来考试、识书、学书，是毋是呢？但是呢，无地位，就无法度办清楚迄个混淆是非。真理就是地位了辨别，社会是非的知识的论断，你知识的论断。所以建议学的啥？地位任何知识，有失班无遵守，就无法度完成恢复原样的学习。失班无遵守，有人我办到办啊足认真，有无？你条条走啊足认真，但是咱无真正的修养，你自我表尔。看到敢有即个人想啊，在内底当遮伤心。毋过呢，拄着顶就倒啊，一句话听袂下，就变面啊，就真少无。想嘛想无到，对不对？到底想有道理，内心世界袂提升，拄着顶就倒，听一句话就挡袂了。那个是讲，想过几十年内底当中，咱面对着这个境内底当中，咱的心安怎好势？控制会好势，就无当完全恢复原样的不行，你的原样无法来不行，不让还嘛。所以称职修道人要不断的突破自我，显出真正一个修的人，要有不断对自己突破自我限制，安尼叫做。